如无异议，便请签字画押。往后有任何争议，皆以此为凭。签字画押而已，殿下也不必这般豁得出去吧？明小姐写的这般详简，定是对契约尤为在意。本王若不歃血为盟，岂非不尊重明小姐的契约精神？这等小事我自己来就行。三小姐，快请下车吧。这位便是我家三小姐，有劳。好说好说，陆公子已在会稽堂等候多时，明三小姐请。见过小小姐。敏敏呢？我家小姐说近日事事不顺，处处受人针对，8成是犯了小人，便去佛堂求签问问运势。她说一会儿求完签就去后山寻小小姐。你去相看便是，我就在此处等你。哎呀，要不然还是你陪我进去吧。这相看岂有旁人陪同的道理？你自己去。我害怕我说错话了，吓着人家姑娘。不至于，你可是堂堂陆殿帅，深受陛下喜爱。你别顾虑太多，以平常心对待即可。你只需记住，相看是为了寻一心悦之人，谈婚论嫁。那什么最重要？什么？心悦最重要。喜或不喜，你看一眼便知。若是喜，你自会对他有所发问，想要了解对方；但若不喜，你便会心生去意。那寻个说辞离开便可。此乃人生大事，相看不合眼也是常有。这1回生2回熟，你不必紧张。你可曾相看过？不曾。行了，那你便在此等我片刻。去吧。陆殿帅，陆殿帅，这位就是明家三小姐。三小姐，这位便是陆殿帅。那2位先聊，我去外头候着。明三小姐请。请坐。啊，陆某，陆廷，在下陆廷见过明三小姐。明三小姐，幸会。
陆公子当真是殿前司副都指挥使？如假包换啊！明三小姐为何如此发问？陆公子相貌平平，言谈浅薄，虽受陛下器重，可日后至多也就是升个正室。陆家又无世家门第，祖辈阴风，仕途也就算到头了。相比其他高门公子，陆公子的条件委实逊色不少。不知陆公子府邸多大，府中有多少下人伺候？陆某尚未置办府邸，更无下人伺候，大多时候都在宫里头当差。平日里粗茶淡饭、简衣缩食惯了，自然比不上靖安侯府。陆殿帅啊，素有能指小儿夜啼的恶名，上京城内谁人见了您不是退避三舍？恶名在外，又无宅邸，仕途也无前景，何来底气相抗？陆某不置办府邸，并不代表不堪，只是想全凭未来夫人做主。再则，陛下曾亲赐3进宅院，不过这些在明三小姐眼中定然不值一提。陆殿帅方才为何不说？只是相看一二，身外之物何值一提？既是相看，便要相互了解，知悉彼此情况。这身外之物如何不能提啊？明三小姐言之有理，那陆殿帅只是明三小姐有自己的考量，属实应当。可陆某也有自己的考量，兴许你我2人话不投机，并非同道中人。我呢，就喜欢风餐露宿，不喜欢宅院，更不喜欢别人伺候。告辞。陆公子，这就走了？哎，三小姐，我四妹妹可是要嫁去定北王府做正妃的，此等家门寒微、粗鄙无礼之人，如何与我相配？你还自称是上京城头号媒婆，你这找的什么人啊？四小姐德才兼备，乃上京贵女中的翘楚，配得上王妃之位，与你有何干系？若不是人家家门寒微，我父母操心婚事，堂堂禁军统领，怎会来与你相看？舒儿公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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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留个念想。不，我的啊！我的，还我的，还是我的，我的，舒儿公子，阿洛，我在这，救我呀！都散开了。在下禁军统领陆廷，尔等姓甚名谁？为何围堵舒儿？有何用意？一个个如实道来。若要论威严气势，还得是你阿陆。幸亏有你，要不然今日我都寸步难行。他们这是在干嘛呀？赠礼呀！赠礼啊！怎么一副抢人的架势？这么多饰品，哎，你明日都可以上街摆摊儿了。以你的人气，生意定然红火。此主意甚好，那就有劳陆殿帅，明日去南御河街摆个摊位，公务之余还能兼职个买卖。姑娘还有何事？我的簪子。方才祈愿的时候，台上烛火连跳2次，这意味着咱们的生意定能蒸蒸日上。哎呀，所谓心诚则灵啊！
阿旭，日后我们还是要常来供奉，如此生意才能红火。本王前来供奉，你替本王处理军务。当我没说。是他。大师，恐惧幽间，皆在目前。若逢明剑，只破空传。施主最近或遇小人，亦心浮气躁，生口舌是非啊。正是如此，还请大师赐福，助信女化解小人，消灾避难。多谢大师。对不住，对不住，对不住，对不住。小姐，您的琴艺是越发精进了。啊，可我总觉着最末这一段，若是换几个音，意境会与当下更为贴切。哎，听，琴音流畅，灵动含情。上京城能有如此琴艺者，唯有明寺小姐了。她？这不应该啊！以明寺小姐的琴艺，怎会在最末了一段错了一个音呢？我知道了，阿旭。明寺小姐这是故意的。为何故意？曲有误，周郎顾。去吧，周郎，见见你未来的王妃。张小人，他怎么在这儿？哎呀，还真是不能背后说人，说什么来什么。可这符牌怎么着也得送出去啊。张世子。张世子也与好友一同来祈福。他这是吃错药了啊！是啊，白小姐也是啊，是。咪咪，阿唐。见过定北王殿下。他是定北王。民女参见定北王殿下。不必多礼。往后都是一家人了，自然是不必多礼。我当是谁在此弹奏靡靡之音，原来是四妹妹。四妹妹真是好雅兴啊！想来明楚与公子有缘，上回一遇后，竟还能在此相见。你是何人？你不记得我了？我们在城郊的一家客栈见过。
无甚印象。三姐姐不是在会稽堂相看，这么快就完事了？那人虽有家世门第，仕途样貌也不差，可我与他说了片刻，实觉话不投机，难有交心之处，故唯有作罢。其实相看重在眼缘，门第仕途什么的都还是其次。阿旭，平三小姐，又见面了。不说不见。难不成今日是你二人相看？如何，陆大殿帅可有意愿？陆某与明三小姐怕是无缘了。明三小姐觉得陆某呢，相貌平平，家门寒微，且恶名在外，前途无望，又未购置家宅，这些也是无可厚非。还希望明三小姐呢，早日觅得心仪的如意郎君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就是没意思的意思。我说错了吗？陆殿帅呢，还真是快人快语啊。好了好了，相遇即是缘分，既然都遇到了，不如便于我们一道品茗赏曲。明四小姐，请。四妹妹素来重声名，当日显江落水这么大的事都未声张，如今有婚约在身，却还是在外招摇。若传出去，就不怕定北王怪罪？你胡诌什么？上元宴那日你尚未回京，你哪只眼睛看见阿谭落水了？我看分明是你相看不顺，编排阿谭。我编排他？你们别以为我不知道，那日你们二人特地乔装打扮，就是为了混入金鸡营，一窥定北王真容。怎的？成日将名声挂在嘴边的，可是四妹妹啊！你闭嘴！我看你是存心毁阿谭生。别动手！别动手！别动手！都是自己人，何必伤了和气嘛？起开！我所说句句属实。怎么，只许你们去经济营偷看，就不许我说？我可没冤着你们。什么温婉端方、娴静之礼，今日是全毁了，还是活生生毁在他眼前？明堂，你自己说，我说的是不是都是？小姐，阿谭又装晕，打小就爱用这招，能不能有点新意？我说四妹妹。哎呀，今日有此待遇的，终于不是本世子了。你未来夫君像是对明楚出手了，点穴了。阿谭，你怎么了？让我静静。那你倒是静下来啊！可我如何静得下来啊？众目睽睽下被进阶囚视，那些人回去后还不知道要怎么笑话我呢。我看你是多虑了。那几位啊，我看着都是王爷的友人，定然不会在背后嚼舌根。就算不乱说，可我苦心经营多年的形象一朝尽毁，还是当着殿下的面，属实丢人现眼。也不知道殿下会如何作想。我听你的意思是想嫁啦？嘿嘿，我也觉得你这未来夫君不错。何处不错？先前我就觉得呀，定北王条件优势，与你处处相配，但你不是碍于容貌断然拒绝了吗？可我今日一见，定北王昂藏7尺，气度不凡，全然契合你择婿的标准。依奴婢看，定北王也不似坊间传闻那般不近人情。方才小姐装晕，他不仅未当面拆穿，反还周全了小姐的颜面。小姐不是常念的未来夫君当如何如何，
方才一见，奴婢觉得王爷与您所说，分毫不差。你们当真觉得定北王是家婿？丢人呢！小姐还在为方才之事懊恼啊？也不知道殿下心中究竟如何作想。要奴婢说，倒是小姐多虑了。王爷是您未来夫君，这心里头呀，自然是向着您的。否则，瞧出小姐装晕，也不会直接就点了三小姐的哑穴。王爷瞧着虽面冷，心思却细腻。小姐能得这般体贴的夫君相护，婚后日子定然舒心。什么夫君啊？若叫旁人听见，还以为我多想家呢。旁人听见又如何？赐婚已定下，王爷呀，迟早是您的夫君。别老子为了！发生何事了？好像是山匪。山匪？大胆！你们可知这是谁家车队？简直无法无天！我等只劫财，不要命！识相的，把金银财宝给老子交出来！山匪劫财，怎会对官家马车下手？他们埋伏于此，分明是有备而来。路上一定多加小心，无论发生什么事，只管护好你自己。乱打什么？你们要的人在前头马车里，还不快去！这俩丫头也不错，一并带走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小姐，多谢阁下出手相救。我就说阿旭与明四小姐有缘，
来一趟寒烟寺，能连续遇见2回，这就是命定的缘分。把人带下去，留活口。是。带下去，带走。相识之前，他已数度救我于危难。即便眼下已赐婚，他也从无邀功之嫌、冒犯之举。看来阿耶说的没错，他确是位值得托付的好人。明小姐，明小姐，多谢阁下救命之恩。今日山匪一事，还请几位公子万勿外传，以保全我家2位小姐生命。此事不会让官府知晓。快，启程回府。是。爷，救夫人要紧，赶紧把人参钱付了吧。楚楚，你身手不差，对付几个山匪应绰绰有余。今日如此危境，你就不能护着你妹妹？我怎么就没护她了？山匪又不是吃素的，我打不过能有什么法子？再说四妹妹带了护卫出行，我本就没有义务护她。都是妾身未能管教好楚楚。可侯爷，虽然楚楚会些武，可毕竟是女儿家，怎能与山匪抗衡吗？幸而四小姐毫发无损，否则妾身真是万死也难辞其咎了。行了，好在你们都没事。此事原本也是匪祸，但楚楚护妹不利，理当受罚。去祠堂罚跪1日，柳氏教女无方，禁足以云院3日。就到这儿了。阿爷您偏心，凭什么我为护住她就要受罚？她是明家女儿，我就不是明家女儿了。难道在阿爷和四妹妹心中，我就只是明家的一个护卫吗？楚楚，不得对你阿姨无礼。今日我有一事，百思不得其解。原本想私下相问三姐姐，但眼下阿塔也顾不得那么多了。今日山匪劫我走时，三姐姐为何故意拦在护卫跟前，与山匪使眼色，将其纵放？三姐姐究竟想要做什么？楚楚，他儿说的可是真的？没错，就是我让山匪将他绑了去的，绑得干净。你，我怎么能养出你这么个女儿？平日里骄纵任性，我就不说你什么，可你怎么能对自家姐妹如此狠心？侯爷，他是一时糊涂说的气话。你闭嘴！正是因为你的宠溺无度，才会惯得他如今这般的嚣张跋扈。来人，将他们押入祠堂。你放开！阿爷责罚，女儿不敢不受。可明贪不顾名声，背地里私会外男，又当如何重处？私会外男？我与阿娘回京时，在饮马镇歇脚，正撞见他与外男私会，
举止亲密。爷，夫人此番是因为您私纳外事而负气出走，若这腹中胎儿保不住，您怎么跟老爷交代啊？妾身确听楚楚提过此事。那男子已有家室，妻子待产。小小姐莫不是真与那有妇之夫纠缠不清啊？姨娘请慎言，空口无凭。你与三小姐怎能如此污蔑小小姐？阿爷，女儿对天起誓，所言句句属实。今日从山匪手中救她之人，就是在印马镇与她私会的外男。其实今日在寒烟寺时，我就撞见了他们二人私会。那男子为了护她，甚至还出手点了我哑穴。你们能不能让我省省心呢？你们，阿爷，明坛私会外男还在得赐婚后继续与人往来，暧昧纠缠。此事若上达天听，可是欺君罔上的重罪。届时不仅侯府名声尽毁，就连阿爷的仕途都要受牵连。檀儿，可有此事？那男的是谁？说呀！阿爷，你说，那男的到底是谁呀？你说呀！与明小姐私会的外男，正是本王。王爷，侯爷不必拘礼。本王若不来，未来的王妃被人冤了，都无从叫屈。你是定北王？本王已严审山匪，此事并非意外，而是有人买通山匪，刻意为之。什么？可柳氏为何要这么做？檀儿若是失节，于楚楚于侯府没有半点好处啊！圣上赐婚旨意已下，你我两府联姻势在必行。若明家四小姐失节，侯爷可还有比明家三小姐更好的待嫁人选？哎呀，他当真是糊涂啊！本王漏夜前来，便是不想让侯爷受人蒙蔽。若仍留奸佞在旁，侯府只怕后患无穷。明楚心地不善，多番在外生事，侯爷还需尽快想个两全之策。王爷既快人快语，那老夫也就不绕弯子了。明楚确实犯了不可饶恕的大错，先前我相中的人家也就做不得数了。他的夫家还得是往低了找，最好不在京中，免得他日后又惹出什么祸事。可有人选？这个老夫，还未经物色。灵州宣威将军府，行三的郎君，如何？宣威将军，哦，想起来了。宣威将军乃从五品五散官，官阶不高，灵州离上京也够远。好，太好了！老夫先前与冯将军打过交道，对他的印象颇佳。他家三郎也颇有其父风范。侯爷既满意，此事便就定了。就这么定了。另外，柳氏，柳氏之过，实难饶恕啊。老夫打算将他送入安堂，从此吃斋念佛，赎己之过。若本王没记错，侯爷的二兄在梅安上任，梅安佛寺庵堂众多，是个修身念佛的好去处。梅安，
这山高水远的。他觊觎高位，暗害本王王妃，若不严惩，本王心下难定。好，好，梅安甚好，梅安甚好，多谢王爷提点。举手之劳，自当为岳丈大人周全。岳丈，不妥。不，妥，甚妥，甚妥。小姐，哦，定北王走后，侯爷雷厉风行地办了3件事。哪3件？头一件便是三小姐的婚嫁之事。三小姐此番犯下大过，想在短时日内择定夫婿以示男士，可定北王提了一个人选，立马解了侯爷的燃眉之急。提的何人？是灵州宣威将军府的冯三郎。妙啊！这岂不是便宜了三小姐？哪里妙了？三姐姐是自小被宠溺惯了，才会养得这般性子。但听闻冯家治家极严，且那冯小将军为人正直刚毅，三姐姐嫁去冯家，指不定能收养心性。还有那冯小将军虽出身行伍，却是个妥帖顾家之人，长得呢也是周正高大，于三姐姐而言，未尝是件坏事。那第2件呢？第2件便是处置柳姨娘，侯爷要送她去梅安安堂，一生吃斋念佛。不是思过，而是送走。柳姨娘今日之过，顶多算是教女无方，为何会如此重罚？难道是他与山匪暗中勾结？他为何要这么做？若我清白被毁，明楚便可纠正缺巢，替我嫁入定北王府。他们这般算计小姐，侯爷为何要瞒下真相？他们犯下如此大罪，难道不应该家法处置吗？试涉我与侯府的名声，如何能声张？况且柳姨娘是我们侯府自己人，若是有人欲借机大做文章，说是我们侯府与山匪勾结，那麻烦可就大了。不过以我之见，阿叶未必能想得这么周全，定是定北王从旁点拨。看来他是实打实的为明家思量，与他联姻，明家或许真能高枕无忧。哦，还有第3件事就是，小姐的婚期已是不远了。赏赐黄金1000两，白银10000两，良田庄园100亩，头面20副，玉器4匣，另奉聘宴1双，花椒100两，吉饼10屉，锦被8床，猪羊2头，米面100担，丝帛60匹，珍珠10壶，阿胶1箱。行礼。行走时需步伐稳健摆正，身体保持挺直，步幅适中，身正。背直。
这几幅工艺都尚可。哎，对了，素汐，别忘了将吉服的腰身再收一些，贴合腰身才能更显身姿。是。哎，我说阿谭，光吉服你都改了5回了，我也没瞧出来有什么不一样。这可是我与晋安侯府的体面，我怎能不上心些啊？哎，我听说今夜别玉楼分外热闹，咱们去凑凑热闹。你莫不是失心疯了？这别玉楼是什么地儿？女儿家岂能去凑她的热闹？其实别玉楼不过一歌舞坊，我听二哥说，别玉楼内无甚名花素柳之事，大多是男子相约小聚，一赏歌舞，纵使有美人相伴，也都是说笑谈心，解闷儿罢了。可我总觉着，姑娘家去别玉楼，传出去不好听的。阿谭，我这可都是为你着想。我听二哥说，水银姑娘在去别玉楼前，曾是才貌双绝的花魁，不仅歌舞无双，还能弹得一手好琴。你的意思是让我去跟水银姑娘学习如何勾着夫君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，你们可以切磋琴艺，互为琴友。今日咱们连轴转的备驾，着实累得慌，也是该出去走走，松松紧绷的弦了。出去透透气也好。水银姑娘若真善琴，也值得我走一走。哎呀，其实京中不少闺秀都私下去别玉楼凑过热闹，那么多人都去了，我们去看看怎么了？再说，我们只是去一睹水银姑娘的风采，在雅间里隔着屏风，不会有人认出我们的。而且你以后出嫁了，很少有时间出门散心闲逛了。这倒有些道理。不过我确实见过水银姑娘一回，那当真是风姿卓越，妩媚动人。真的？往这里。这是水银姑娘。往这边。喝茶。咪咪，你不是跟着别玉楼不对付吗？你就不怕撞见熟人？嗨，咱们两个裹得这般严实，还有谁能认得出来？白公子，水银姑娘。哦，这是舍妹和我表妹，今日是特地随我前来，只为一展水银姑娘的风采。小姐们年纪小，心性天真，如此，奴家可要为2位小姐添盏茶，多谢抬举才是。小姐若是不闲，可去奴家房中小坐片刻。
小姐请。明小姐今日特地前来，应不只是为了见见奴家吧？我想向水银姑娘讨教琴艺。正巧我新得一孤本琴谱。小姐稍后，水银这就去为姑娘取琴。再说一遍。我刚刚问了水银，说明家小姐此刻正在她房中。明家小姐，她来别玉楼做什么？都来找水银了，你说能做什么？大婚在即，汗流涌动，别玉楼有鱼龙混杂。哎，你。水银姑娘，不许看！你对本王说不许。殿下怎么会在此啊？哼！哎，还我！我今日来此，并非殿下想的那样。不管是哪样，别玉楼都不是小姐该来的地方。大婚在即，许多人在暗处盯着，他们巴不得揪出错处，阻止这桩婚事。宁小姐应以大局为重。本王送你回府。不敢劳烦殿下，我自己能回府。若不然，本王去请靖安侯来领你回府。哎，依殿下的便是。堂堂定北王，送人居然靠走，马车没有就算，连匹马都没有。真是个莽夫！你说什么？多谢殿下相送。既已至侯府，本王就告辞了。殿下。既然要契约成婚，有些事情还是先说清楚比较好。但说无妨。殿下何故频频光顾别玉楼？方才居然连门都未敲，便进了水银姑娘的闺房。莫不是殿下乃别玉楼贵客，与水银姑娘有知己之情？我并非想要干涉殿下的私事，我只是觉得
既然要成婚，那有些事情还是尽早知晓比较好。别玉楼乃本王暗卫之所，水营乃暗卫一员。就这样。既已至侯府，不如进去小坐片刻，喝盏茶再走。天色已晚，本王不便逗留。殿下误会了，我实是想着，你我既商议好了契约联姻，那就合该在大婚前将契约都签好。自金静营回来后，我细细思量，认真拟定了这份契约，还请殿下过目。若有任何分歧，可再行商议。大婚后，我与殿下便须共守夫妻之名，故特此约法3章。其一，无论至何境地，殿下都须护我名家无虞。其二，殿下须处处顾及我的颜面名声，无论你我之间如何相处，或者有任何分歧矛盾，但凡有外人在场，必须以恩爱夫妻示人。上京闺秀先前都视殿下为以情噩梦，此番我嫁入王府，不知有多少人等着看我笑话，但我偏要让他们满心羡煞，追悔莫及。其三，互相尊重，保持友善之距，尤其在新房中，殿下不得有任何逾礼之举。其四，钱财分管，各不相干。以上便是我能现下想到的所有诉求，殿下可有异议？若无异议，便请签字画押。往后有任何争议，皆以此为凭。签字画押而已，殿下也不必这般豁得出去吧？明小姐写的这般详解，定是对契约尤为在意。本王若不歃血为盟，岂非不尊重明小姐的契约精神？这等小事我自己来就行。小姐，宫里头也依着您的要求重新改了文样，您再看看。明日便是大婚，即便仍有不合意之处，再送回去改也来不及了吧？定北王妃的嫁衣，谁人敢怠慢？再晚也定是有人候着的。这一回改的甚是合我心意。想不到我真要出嫁了，
这一切跟做梦似的。小姐做的一定是个美梦，以后您就是皇亲国戚、天家之人了。唉，待我出嫁后，这偌大的侯府就只剩阿耶一个人了。小姐，你又不是远嫁，何须伤怀？定北王府离咱们侯府不过几条街的距离，小姐若是挂念侯爷，随时都能回来啊。细想也确实如此哦。小姐，该试妆了。您在揽翠阁订的茉莉胭脂啊，已经送至门房了。好，赶紧取来试试吧。是。胭脂的色泽需要以嫁衣相配才是。是。哦，对了，定北王府送来的聘礼中，可有一副东珠做的头面？有的。那东珠倒是衬得起这身王妃服饰。将那副头面取来试试。是。阿娘，张嬷嬷说，您生平最爱的首饰，便是这照水簪。阿谭明日就要出嫁了，阿谭定将它戴上，就当是您亲眼见证阿谭风光大嫁。谁？侯爷也暗自将侯府搜了个遍，都不见小姐踪影。可有派人出府去寻？侯爷深知此事事关重大，不敢声张，故命奴婢速来禀告，还请王爷前去商议对策。这几日，府中可有异动？奴婢愚笨，未曾察觉。派人在城中各处搜寻，尤其是城门处。是，撤。房内除了有一些胭脂散落在地，其他一切如常，就是小姐不见了。谭儿这孩子人缘极佳，从未得罪过什么人。我思前想后，对方定是冲着大婚来的，是有人不愿意见着明天的喜事。我侯府虽不是铜墙铁壁，可当值的护卫12时辰从不间断。谭儿这么大一个活人，怎么就能悄无声息的不见了？爷，方才海幽门之人在城门处与官兵缠斗，闹出了不小动静。属下一路追出城，发现他们的人马正引着追兵往西山而去。海幽门，就是那个做杀人买卖的江湖门派吧？还有一事，属下在折返时发现有一辆马车的车辙印往东而去，不知是巧合，还是他们兵分两路。朝堂之上，勾心斗角还不够啊，还要牵连我的女儿。老子这就去西山收了他们的老巢。侯爷留步。海幽门故意在城门滋事，便是想要留下线索，引本王前去。他们的目标既是本王，明小姐为人质，暂应不会有性命之忧。此事便交由本王，还请侯爷留府中主持大局。明日大婚，不可再有变数。你的意思是，明日大婚照旧？自然。明小姐失踪之事，不可外传。在本王赶回之前，还请侯爷稳住局面。好吧，
一切依王爷所言。若本王未及时赶回，明日就按礼部安排的章程，请睿亲王至侯府迎接。放心。撤！撤！将定北王拿下！金云卫听令。悉数捉拿海右门匪众，若有抗者，就地斩杀！这位好汉，你我素未平生，无冤无仇，你为何要抓我？好汉，大侠，你若把我放了，我绝对不外传，也绝对不报官，我还可以重金乡愁，保你一生无忧。思来想去，在大婚前也将我掳走，我又不想我嫁入定北王府这一怨苦。江旭啊江旭，早知嫁你这般危险，我还不如出家算了。